看看新闻网。这段时间影视圈频频传来令人悲伤的消息，不少深受观众喜爱的演员和导演纷纷辞世。就在3月4号，拍摄了经典电影《老井》，培养了张艺谋、顾长卫、黄建新等等第五代导演的电影圈泰斗吴天明老师因病去世，享年75岁。吴天明导演因心梗离世，享年75岁。3月4号上午，上海电影家协会副主席石川、导演王小帅、知名编剧史航等电影圈人士纷纷在微博发文追悼影坛泰斗吴天明，为他的突然辞世感到悲痛不已。吴天明出生在陕西三原，自幼热爱文艺表演。1960年，他考入西安电影制片厂的演员培训班。1976年，再考入北京电影学院的导演进修班。之后，吴天明回西安电影制片厂担任厂长。在他任职期间，不仅留下了《老井》《人生》《变脸》等诸多经典作品，还发掘培养了包括张艺谋、陈凯歌、顾长卫、黄建新在内的一大批优秀导演，堪称中国第五代导演崛起的伯乐。你当时那些年轻人，血气方刚啊，都是想创一番事业。张艺谋、周有朝，什么杨凤良、李兰华、杨伦，你们摄制组那一帮子人，那激情满怀的。1987年，吴天明执导的《老井》大胆启用摄影师出身的张艺谋担任主演。该片于1988年一举拿下第八届金鸡奖、第十届百花奖、第二届东京国际电影节的故事片大奖、第七届夏威夷国际电影节评审团特别奖。张艺谋也凭借该片获得了东京电影节影帝。喂，那谁啊？喝口水吧。选张艺谋演这个角色就是一个很偶然这个事情，因为找不着这个演孙永权的这个演员，那一个演员都那个白面小生，一个个就是都长得都跟那个张国立一样，白白净净的，那不是太行山的那个农民嘛，不是那种嘛。当时张艺谋还也不够瘦，但是他有那个线条啊什么的，就像兵马俑。哎，后来就是我去张艺谋试试。经闻吴天明过世，张艺谋随即在微博表示自己对恩师突然辞世的震惊和哀伤。惊悉吴天明导演去世，震惊难过。几个月前还跟他共同筹划一部影片，不料竟成永别。吴导一路走好，嫂子和女儿节哀保重。艺谋，娱乐新天地向电影泰斗致敬，综合报道。